大家好，这里是 Jeffrey Tech。 苹果的传统是在9月的特别活动上推出新款 iPhone 和其他产品，今年的发布会也不例外，带来了新 iPhone、 AirPods、 Apple Watch 系列。而时隔三年，苹果近日突然发布了新款 iPad mini， 让人猝不及防。而对于相对更新不那么频繁的 AirPods Pro 和 Vision Pro， 最近也有了新消息。苹果于上个月的发布会上对 AirPods Pro 2只进行了功能上的升级，并没有直接更新换到第三代。那么下一代 AirPods Pro 3又会带来哪些升级，以及何时发布呢？苹果目前正计划重新设计 AirPods Pro 3的耳塞和充电盒。据 Apple 的专利申请，下一代 AirPods Pro 的充电盒外观可能加入交互式的触摸屏设计，在屏幕上可对播放的音乐进行控制，以及与关联的应用程序进行交互。对于带有显示屏的 AirPods Pro 3，可用性更强了，不知道是否可以无需关联手机直接播放呢？新一代 AirPods Pro 3可能加入新的体温传感器，从耳道内进行监测体温，相比手腕的手表监测体温更精准。另外还可能加入增强改善听力的功能。AirPods Pro 3将获得新的 H3 芯片升级，在算力上更强，并带来更加高清的音质表现，功耗也将得到降低以提升续航能力。据悉，苹果将开发一款带有摄像头的 AirPods 耳机，可扫描用户周围区域环境，用于配对苹果智能，并与 iPhone 执行一些 AI 任务，还可以与 Vision Pro 进行配对，可改善空间音频体验。不过目前对于耳机植入红外摄像头功能的技术是否会在 AirPods Pro 3中首次亮相，还是各位之数。苹果新一代 AirPods Pro 3预计将在明年秋季进行发布。据外媒报道，苹果公司正在筹备一系列基于视觉的新产品，其中包括智能眼镜和带有摄像头的 AirPods。 这些产品预计最早将于2027年推出，但也存在最终不会面世的可能性。关于 AirPods 加入摄像头早有披露，据称苹果会通过红外相机来辅助 AirPods 手势操控等功能，其模组规格类似于 iPhone 上的 Face ID 红外模组。难道在 Apple Vision Pro 上备受好评的隔空手势有可能使用在 AirPods 上？如果真的是这样，相比触控耳机的操作，这样的隔空手势显然更优雅，只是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到来，以及定价是否会有变化。苹果 Vision Pro 设备推出以来，由于整体重量带起来比较重，且价格比较昂贵，不适合日常的使用，只能轻办公娱乐，又受到了市场竞品的挑战，导致目前的销量逐渐下滑。而 Meta 的 AR 眼镜则以较合理售价和升级的 AI 功能赢得好评。 Meta 在市场上已具备巩固其主导地位的良好条件，不断完善其硬件和软件，同时扩展其服务。为了保持竞争力，苹果考虑推出低端版本的 Vision Pro， 价格将降低支援成本的一半。苹果智能眼镜或将内置摄像头、 Siri 的集成、扬声器以及麦克风等硬件的植入，但不会带有显示屏。苹果智能眼镜将主打轻盈且便宜的视觉智能，眼镜框架可能类似于 Meta 开发的 Orion 增强现实智能 AR 眼镜，虽然框架有点厚，但是相比较笨重的 Vision Pro 有很大优势，适合长期佩戴，价格也相对便宜，将智能眼镜带出门也不会觉得出奇。随着苹果生态的不断扩大，无论是成熟的 iPhone 和 Mac， 还是 Apple Watch 和 AirPods 这样的随身设备，又或者是专注于视觉运算的 Apple Vision Pro， 以及传闻中的 Apple Car，它们都是完成苹果空间运算领域最终形态的元素。另外，考虑到苹果未来在自动驾驶方面的布局，应该有更多值得期待的产品。除了 AirPods Pro 和智能眼镜，虽然 iPhone 17还未发布，但 iPhone 18的相关消息也相继爆出。据数码博主手机晶片达人爆料，苹果2026年推出的 iPhone 将采用台积电的下一代2纳米制程工艺，并结合全新的封装技术，实现 12GB 的内存配置。据悉，苹果将在其 iPhone 18系列中搭载的 A20 芯片上，首次从以往的应否集成删除封装技术，转向 WMCM 晶圆级多芯片模块封装技术。这一转变不仅意味着内存将升级至 12GB， 更代表着苹果在芯片封装技术上的又一次重大革新。Info 封装技术主要侧重于单芯片封装，将内存等组件集成在封装内部，优化单个芯片的尺寸和性能。然而，随着科技的不断进步，苹果需要更复杂的系统来实现更高的性能要求。因此 ，WMCM 封装技术应运而生，它能够在同一个封装内集成多个芯片，包括 CPU、GPU、RAM 以及其他定制加速器，从而实现更紧密的集成和更高的灵活性。
在内存方面，目前所有 iPhone 16机型均配备 8GB RAM， 这被认为是满足苹果智能功能需求的最低配置。而根据苹果分析师郭明基的预测，明年的 iPhone 17 Pro 将率先配备 12GB RAM， 因此有理由相信苹果将在后续的 iPhone 18系列中全面采用这一新的内存标准。然而郭明基也指出，由于成本考虑，只有 iPhone 18系列的 Pro 机型才可能采用台积电下一代2纳米处理器技术，至于这一制程技术与内存大小是否紧密相关，目前尚不清楚。在芯片制造技术的纳米时代，如3纳米和2纳米等术语描述了不同时代的芯片制造技术，每个时代都有其独特的设计规则和架构。随着数字的不断减小，晶体管尺寸也在不断缩小，这使得更多的晶体管能够被集成到单个芯片上，从而提高处理速度和能效。今年的 iPhone 16系列就采用了基于第二代 N313 纳米制成的 A18 芯片设计。报道称，台积电计划在2025年底开始生产2纳米芯片，而苹果有望成为首批获得这种新工艺芯片的公司。为了应对2纳米技术的庞大订单，台积电正在大规模扩建新的晶圆厂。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，你对于苹果的新品还有哪些期待呢？欢迎与我们交流互动。想了解更多数码资讯，请订阅关注 Jeffrey Tech， 我们下期再见。